家好，欢迎来到 LS 手作频道，我是今天主持人研发。今天啊，我要带大家成为神射手。要成为神射手之前，得先要有一把枪。今天 LS 实验室就是要带大家做出氢氧枪。这就是我们今天 LS 实验室要带大家做出的氢氧枪。第一步，准备器材。因为我们这一次要准备器材有点多，所以我们会分成三大类，接下来会念得快一点点，大家如果等一下没有听清楚可以按暂停。第一类，子弹。子弹要准备的有剪刀、塑胶地短两个，接着是手枪，要准备红色电线一卷、等灰波一卷、拉电树脂一个、木头搅拌棒一个、分子一个跟瓶盖一个。接着我们电解子弹的燃料，我们需要准备蒸馏水 100cc、 烧杯一个、热熔枪一支、三号电池四个、荷兰夹红色的一个、黑色的一个、三号电池的四路电池盒一个、回魂针两个、塑胶浅碟一个、酱料杯两个、硫酸钠26克、小汤匙、钳子、美工刀、搅拌棒跟砖子各一个。那我们的材料就准备完了。第二步，制作子弹和手枪。第一个，制作子弹，拿我们的塑胶滴管，在刻度30毫升的地方用剪刀剪断，我们的子弹就完成了。枪的制作，我们先将压电树脂放在冰棒棍上面，接着把瓶盖还有塑胶滴管依序排好，接下来我们就将多的部分给剪掉了。接着我们拿出电线，量一条大概比压电树脂长2到3公分左右的电线，我们把多的部分呢用剪刀把它电线的皮给剥掉。剥掉完之后，我们会看到金属线接着缠绕在压电树脂的金属上面，用等灰波将它固定，这样就可以了。接着呢，我们拿出瓶盖，用砖子或是剪刀钻出一个孔，钻到让压电树脂跟电线可以穿过去就可以了。最后呢，我们只要将这一串压电树脂固定在冰棒棍上就完成了。记得呢，在最后按一下压电树脂按钮，看看电线跟压电树脂之间是不是前面有出现火花，如果没有的话，可以稍微把压电树脂的皮去掉一点点哦。制作电解槽和燃料。首先呢，我们要取2只回魂针，剪下画面中的这一段，接着放在旁边。接着我们拿出酱料杯，用砖子钻出2个小洞，把刚刚剪下来的回魂针放到这2个洞里面去，接着用热熔胶将洞口粘住。接着呢，我们拿出另外一个塑胶杯，用美工刀在中间挖出一个长方形的洞，接着在塑胶杯上面点上热熔胶，将2个杯子粘在一起就可以了。燃料制作，首先我们先用鳄鱼夹夹住电解槽下方的回魂针，接着我们要在电解槽里面加入电解液。电解液呢，我们是用26克的硫酸钠配上150cc 的蒸馏水均匀搅拌混合出来的。接下来我们将这杯溶液呢倒入电解槽当中，记得要淹过电极。剩下的部分呢，我们倒入另外一个塑胶浅碟当中啦。接着呢，我们要让这个子弹里面充满这个溶液。我们先将这个滴管压扁之后呢，放到这个溶液里面去吸水啦。大家可以试着把开口往上，把里面空气挤出来，这样我们就可以装满整只滴管啦。而这个子弹呢，我们总共要做2个。当这2个电极呢都有子弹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将电池放入电池盒当中。于是呢，我们就可以开始收集泡泡啦。我们呢大概收集到半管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将2个子弹互相交换，在另外一个电极上面继续收集气。子弹当它收集差不多2/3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准备发射啦。接着最后一个步骤，我们只要将子弹装在手枪上面，接着按下发射。小提醒，里面的液体如果不要流出来，可以射得比较远哦。那接下来我们就用动画来了解一下究竟氢氧枪为什么会射出去吧。氢氧枪的子弹究竟是怎么喷火飞出去的呢？燃烧需要3个要素，分别是可燃物、助燃物还有燃点。有了这3个要素啊，东西就可以烧起来啦。不过这3个要素究竟是怎么出现在子弹里面的呢？在电解水的时候啊，我们会在正极产生氧气，在负极产生氢气。而氧气啊，就是我们常常听到的助燃物，而氢气啊，则是一种容易着火的可燃物呢。所以啊，当我们的子弹在负极收集完氢气，又移到正极收集完氧气之后，我们只要将电子打火机里的压电树脂放到子弹里，再按下压电树脂，那一瞬间就会产生高压电，造成火花。接着，可燃物的氢气就到达了燃点，加上氧气助燃物的助燃之下，
子弹就瞬间燃烧爆炸，喷射出去喽。好的，大家刚才看完这个动画的讲解之后，是不是更知道为什么这个氢氧枪可以射这么有活力又这么的强呢？好了，这个实验记得有一点点危险，所以在家里面的时候，如果在做，记得要把护目镜戴上，做好该做的安全措施。那大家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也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好的，它射不出去，不过没关系，实验总是有成功有失败。如果大家喜欢我们频道的话呢，也欢迎点击这边订阅我们，然后也欢迎大家点这里进到我们的官网里面去看我们更多更好的内容。那我们每个月3号、18号跟25号晚上的8点都会定时更新我们的影片，所以记得欢迎继续 follow 我们啦。好啦，那今天 LH 实验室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